是我们这个相声茶社的掌柜，叫钟健。这边这个字者呀，你听这姓儿，听字，有这姓儿。哎，他原来说他叫学者，后来考试没及了格，去2点变字者，这么2块料。在上面还说什么？说他喝多了吐，说我喝我还加个野字儿，文质彬彬的，一点不野，哪儿野？不过有一点告诉您哈，一会儿呢我还真有个节目，但是我那节目不是我吐，您看了以后您可能会吐，一会儿咱再说啊。下一个节目呢叫这个为大家带来一曲狂想曲，是家国狂想曲。哎呦不得了，家国狂想曲。演出的人呢，一个是张川，还有一个叫王平。张川呢是我们华兴中文学校的校长、创办人，也是个成功人士。一会儿您看他那脸色儿，您就知道怎么成功了。杆儿拿走了，对，脸色不够可以照相了，就这脸色儿。哎，今天新年，大伙儿多高兴！对，尤其外边下着雪，还到这儿来看节目。是天儿不好，这叫瑞雪兆丰年。有这么一说。我希望大家在新的一年里招财进宝，日子越过越好。对，过好了算拉倒啊！你们就好，你们就顾自己啊！怎么了？你就这样，就作行了啊！您这是怎么了？怎么了？你们都过上好日子，没人管我呗？谁说的呀？谁说的？啊！问问你啊，今天大伙儿都开车来了吧？是啊，我刚才看停车场都停满了。这么多人开车，我问问哪位啊？问过把我带过来？问过一句，哪怕带一节儿。这事儿我还真忽略了，真不好意思。那您是怎么来的啊？没关系啊，没关系。看看，我就当散步，溜达溜达，锻炼身体，锻炼身体，保卫自己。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。您来给我们大家演出，还让您走着了。您家住的不远吧？远倒不远，哦，那还好。就在西边，哈密尔顿。嚯，好啊，这么远啊！没关系啊，这道走多了吧，身子有点乏。您看，倒不过时差来。这有时差吗？反正我这人就适应的有点慢。哦，您适应的慢。哎，那我问问啊，您来加拿大多长时间？来这儿了啊，也就3年吧。3年。哎，那您还算个新一年。对对对，不过别着急啊，慢慢来，这日子会越过越好。这个道理我懂。哦，刚来嘛，不能心急。是，但是呢，要有理想，对，要积极向上，知道吗？一定要向上，才能不断的进步。这是向下，上下不分。向上。哦，现管啊。这头脑不能被局限住啊，是，不能总想着国内那点事儿，要注意自己的视野。哦，这视野要开阔啊。对，这视野啊，一定要开阔。嚯，你再开阔，我就什么都看不见了。我相信曾经沧海难为水，对，上了贼船就不后悔。啊，天生我材必有用啊，一个萝卜一个洞。嗨，这都挨得上。我常常仰天发问：您问什么？为什么要人分3、6、9等，肉有5花3层？这能放一块儿比吗？到底谁是天鹅？谁是乌鸦？谁是麻袋？谁是婚纱？谁是蒸熊掌？谁是豆腐渣？谁是奥巴马？谁是阿里巴巴？您可真够操心的。想想当时我们为什么来到加拿大？为什么？我是怀揣着理想，为了追求美好的生活呀。这大家都一样。还记得登陆之前，我的母亲亲自送我到机场，千叮咛万嘱咐，满怀深情地送给我3大箱。什么？袜子。嗨，您带这么多袜子干什么？我母亲知道我穿袜子背，自己又不会缝，所以整整买了3大箱。那的确够穿一阵子的。您看到了现在这3箱袜子，这就剩下3只好的。您净满世界溜达了。不，哎，但是啊，我已经自己把所有的破袜子都缝好了。哎，这不挺好的吗？可是3年也过去了。好吧，大老远跑这儿缝袜子。不，缝袜子咱们有够啊。好，下一个阶段我得去努力学习了。学习这话对。加拿大这是什么地方啊？过去这就叫西方列强啊，
以前是这么叫。我们来到西方发达国家，就应该学习西方列强的先进技术。对，这叫师夷长技以制夷。这好点。哎，国外生活很艰难，如果不努力学习就落后了。对，我再说一遍，国外生活很艰难，如果不努力学习，我们就落后了。行，如果不努力啊，别人就动我们的奶奶了啊！你不留神呢？行了，是奶酪。哦，对，别人就动我们奶奶的奶酪了。给你奶奶什么事儿？就是奶酪。就是动奶酪。哎，我问问你啊，这动奶酪是什么意思？什么意思啊？什么意思？你猜吧。我猜，你猜不着。我猜他干嘛呀？你猜不着。我呀，猜着我服你了。你猜着我给你2毛5。2毛5。就 coser，你不学习，你连这都不知道。谁呀？哎，谁动了我的奶酪？这不是一本书吗？您看过了？书店上摆着呢。哦，西餐专柜嘛。啊，行了吧你，纯粹是胡说八道。反正啊，作为一个新移民，要努力学习。哎，你这话是对。来到加拿大呢，要注意自己的一言一行、一举一动。没错。哎，要加强学习。对，一定要努力的学习。是。我向你保证啊，我也向在座的各位朋友提出我的保证。哦，如果我不努力学习，不做出成绩来，我怎么师夷长技以制夷？我怎么对得起临行的理想？我怎么对得起那3箱袜子？嗨，你就别提这袜子。我向你保证啊！啊，今天是星期3，星期3，不，星期6，星期6，不是星期3就是星期6。谁说的？不是周3就是周6。你干嘛非选这俩日子？因为这2天649开奖。哎，彩礼。没事，反正1周2次，不着急啊。别净想那个了，甭管礼拜几吧，反正从今天开始，我要努力学习。我学吧。我学什么好啊？好嘛，这位说这么热闹还没谱呢，那得看你的志向。志向。哎，我看这华人成功人士里边最有钱的，那可就是投资专家。好，怎么样？好，我要从现在开始努力学习，不久的将来，我就是一位伟大的金融投资大亨。好，我要学习各种金融领域，研究宏观经济、微观经济，炒股、炒汇、炒期货，进行黄金投资、石油投资、矿产投资、长期投资、短期投资、不长不短、中期投资。哇，还真不少。我成立这个冲撞基金，对撞车基金，撞车基金，您不怕涨保险啊？我都大亨了，我还在乎这点保险费吗？哇，我要整出欧洲金融危机，让美国股市持续低迷，非洲矿产变成烂泥，中东石油归我自己。我要统一全世界的货币。哎，这事可没那么容易。投资界有句至理名言啊，就把这个鸡蛋放在不同的篮子里。哦，所以我要把投资分散，要分散，把风险降到最低，把利润做到最大。哦，世界首富比尔盖茨也有句投资名言，他怎么说？他说要把这个鸡蛋呢集中起来，把它看好了。哦，放一起。哎，所以我要把这个鸡蛋呢集中起来。哎，不对，我要把鸡蛋分散，不是集中。哎，你说我把鸡蛋放哪儿啊？你再搁那鸡蛋就臭了。对呀，我投资炒鸡蛋，我倒腾炒鸡蛋我就。我看你就像臭鸡蛋。哎，我这想法想法，我这理想怎么样？你这理想是不错，可是要真能做到，那就太好了。哎，我向你保证啊，我也向在座的各位朋友提出我的保证。如果我不努力学习，不做出成绩来，我怎么师夷长技以制夷？我怎么对得起临行的理想？我怎么对得起那3箱袜子？他老忘不了这袜子。从今天开始啊，不久的将来，我就是一位伟大的金融投资大亨。好，我祝你成功。谢谢你，谢谢你。再见。帽里的朋友们，再见。这能看见帽吗？哎，想发财找我啊！这位先生有点，也是个要强的人，不过世上无难事，只怕有心人。他只要努力，我看还能成功。先生，怎么回来了？您说